大家一起参与及帮忙。现在我们要邀请校长及所有现场的来宾一起帮我们点蜡烛，唱生日快乐歌，中正大学生日快乐！请各位把你的手机拿出来，打开手机的手电筒。 我们把生日蜡烛点起来，手电筒，把手电筒举高，光线朝上。那我多配合啊！是朝后面还是朝后面？让他们看吧。让我们准备一起高唱生日快乐歌。OK 哦。 蔡校长在这个特别的时刻，为中正大学许下3个愿景。请校长为中正大学许下3个愿景。我们第一个愿望，希望我们所有的师生员工都健康快乐。第二个愿望。 希望中正大学的校务日渐昌隆。第3个愿望，希望我们所有的好朋友，我们所爱的人，都能够心灵快乐、平安无忧。难免。谢谢蔡校长。 大家在主持人说中正大学之后，大声高喊生日快乐！中正大学！再来一次，中正大学！现在让我们一起倒数10秒，来启动我们精彩的中正大学35周年校庆烟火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 We'll be right back.
谢大家的参与，同时感谢体育中心、运动竞技学系以及所有的工作人员尽心尽力筹备各项工作。为了舒缓散场的交通，欢迎各位继续留在现场周边，享受。